这是一台动感单车，有异响，需要更换轴承。是什么牌子的？这个牌子我也不认识啊。我们怎么拆呢？第一次我也没拆过，看到螺丝就拆。先来研究一下，先把这个保护罩给拆掉。这边有一颗螺丝，拿不下来。这边还有螺丝。哎呀，这玩意儿老重了。这玩意儿老重了。反正客户不在家，待会儿拆下来多出来螺丝，待会儿就带走，他也不知道。还有这边还有一个螺丝。咱也不懂是不是这么拆的啊。这个是我同学家，底下还有一个螺丝呢，是不是要把这玩意儿先拆掉？工具呢？我的大螺丝刀呢？好，然后这个要用专用的工具啊，没有专用的工具是拆不了它的。正好。不行，必须要拔出它。Hello。谢你喽。你在干嘛的呀？那个我不愿意洗。这个螺丝呢是必须要用这个专用的这个套筒，这个套筒是18的，然后看一下我这里面的，我也有一个18的。我这个18呢，拆这个螺丝是可以拆，但是放不进去。为什么放不进去啊？因为它这个孔径小。我们再来对比一下它这个，我这个是厚壁的，它这个是薄壁的，看到这个边缘了没有？它这个边缘缩进去了一点，所以当我们这个正常的套筒，这个厚度，这个厚度是比较厚的，塞不进去的，塞不进去，所以它把这个外面一圈磨掉了，所以它这个地方有凹凸的这个。然后这个地方应该，这个好像还拿不出来，还必须要用这个好像是把它顶出来的。这个专用的工具，我们先把这个螺纹拧进去。为什么拧不进去啊？难道是反丝吗？也不是反丝，那为什么进不去呢？为什么就拧不进去了呢？打扳手。
后这个看一下是几号套筒啊？这是也是18号的，还是用它这个。拆不动了，拔不下来呢。拆不动。没办法，就是在吃东西。它肯定是稀的。它肯定像一点点啦。就这样拔下来的啊。然后这个怎么把它拿出来呢？还有一个螺丝没拆掉，还有一个螺丝没拆掉，在这底部啊。然后。这边应该也是一样的拆法，也是一样的拆法。很快就下来了。两个脚踏拆掉，然后我们要把这个皮带拆掉。它肯定拆不动的，它肯定拆不动。皮带。要花钱买。还拔不出来呀，还拔不出来，是不是要用锤子敲啊？接下来是不是拆这螺丝啊？
螺丝拆不动。拆不动。轴。这个怎么拿出来？也有卡簧，这里有个卡簧，又有卡簧，没带这卡簧的工具。没带卡簧钳呀，怎么办呢？就用老虎钳吧。没带卡簧钳，哎呀，这个就很难取了。没带工具怎么办呢？没带工具也要想办法拆呀，想办法拆。如果有个人能帮我就好了。这个顶住，对吧？然后，哎，别跑，别跑，哎，你别跑呢，顶住，别动啊，别动，别动，别动，不能，哎，这玩意儿，我，哎，别跑。别跑！哎呀，你大爷的！拆的时候难拆，上就好上了。哎，左手不方便。哎呀，我还要把皮带上起来。还要把皮带上起来。哎呦呦呦，夹手了。好，皮带上去。
这样就有阻力了。哎呀，这样就不跑了。好，这样就顶住了，它不跑了，对不啦？不跑了，然后我们用1字螺丝刀把它撬出来，出来，出来呀！哎呀，好嘞，再来一点，哎，哎呀，好嘞。我没想到带卡环钳，哎，哎，哎呀，去，去，别跑呀！记住膝盖，哎，哎，哎，我就不信了，拆不下来吗？哎，哎，那个腿儿嘞！哎呦我去！哎呀，要是带卡环钳就好了。哦，这玩意儿滑的，知道吧？哎呀，这也不行，那也不行，哎呀，哎呀，我就不信了，我去！我就不信拿不下你。我就不信拿不下你。啊！你们有没有什么好的方法？卡住了，卡住了，我就来敲这边。如果下面再有个人，这个螺丝刀顶下来就好了。那我在下面顶，在下面把它张开来，然后螺丝刀从上面塞进去。转个方向，螺丝刀，看我能不能成功的搞下来啊！我就不信了。不信我，相不相信我？
这哪有个烤花钳，在这里面往那一膨胀就好了。我没带呀，关键是没想到有这玩意儿，我也没修过这个。它不是跑吗？哎呀！哎呀！你们没有烤环钳的时候是怎么把这个搞下来的？哎呀，我都。哎呀，就不相信搞不下来了嘛，对吧？这个不就好出来了吗？你千万可别回去了啊！好了，哎呀妈呀！哎，就这玩意儿搞死我了。好了，接下来这个就要往外砸了。哎呦，我的小铁锤没带上来。这个东西垫着砸吧。皮带忘记拆了，还得回去，难怪这么紧。哎呦呦呦呦！夹手！哎呀，好了，下来吧。嗯，这是哪里的？哦，别忘了，这个是这里的。嗯，哎不对呀，这个是这里的吗？然后我装回去看一下。哦，对的，它里面加了一个垫片，待会儿在回装的时候千万不要忘了啊。你们知道这个叫什么垫片吗？这个就是带弧度的这种叫什么垫片？你们知道吗？哦，难怪这个拆不掉螺丝，这个是焊在上面的这两个东西，难怪拆不掉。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磁铁吗？哎呀，不管它了，我们先来换轴承吧。但是轴承，哎呀，回来，轴承直接砸。轴承直接砸，我的小锤没拿上来，小锤没拿上来。小锤没拿上来，哎呀，又要把我这个浪费掉了。
希望好敲一点，这个轴承小，还好敲。哎，这个塞不进去啊。没反应啊，是不是砸的力量太小了？关键我这个一砸就废掉了，我不想再浪费了。有没有什么东西能够垫着砸呢？那个已经出来了，那个已经出来了。好了，两个都出来了，两个都出来了，我们换新的，新的6004，6004，6004。对，砸的时候拿个旧的轴承垫着砸。这样肯定不好砸啦。哎呀，好累呀！哎呀，这个力道有点小啊。还有点在外面。
紧的。OK， 再来扎另外一个。